什么是国民下饭菜呢？在我看来的话，首先好做，其次还好吃。那么今天就教大家做6道国民下饭菜。我觉得在你们心目中有可能清油肉丝第一，你觉得呢？腌肉丝的时候一定要腌，如果你不腌直接炒的话，它会非常的柴。我们给少许的盐，给点花雕酒，再来点白胡椒粉，就是肉丝啊、肉片啊这些，我们一定要去腌制，不要直接下锅炒。昨天我才看到一个评论，一个粉丝跟我说：“阿伟啊，为什么我炒的肉丝又干又柴啊？他没腌制，那怎么行呢？”好，我们给点老抽，稍微给它上点颜色啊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第一步先把这个调料给它揉到这个肉丝里面，这就是腌制的第一步。现在不要去上粉啊，其实不管是腌肉丝啊、肉片啊，它都是相辅相成的，而且这些都是相通的。好，揉出胶之后呢，我们开始加入姜葱水，可以增加这个肉丝的嫩度，同时呢，它可以去腥。这个水啊要分次加，不要一次性加太多，一次性加太多的话，它很容易就像吃不赢，它就吃不进去啊。再加第2次。给少许的土豆淀粉，不要一开始就加粉。一开始加粉的话，你的水不容易加得进去。我们再下点食用油，这个油的目的是让它隔绝，要不然你不加油的话，这个肉丝我们下锅的时候它很容易就成坨哈。但是油呢不要太多，轻轻给它揉一下就好了。你揉凶的话，就会把这个粉给它揉掉啊。这个肉丝基本上就腌制完成了。现在进入炒制环节，在炒制之前呢，我们一定要做一个工作，什么呢？这个是一个甜面酱，可以增加这个肉丝这种酱香味道。但是甜面酱呢，它非常的细腻，你不能直接这样下锅去炒它，很容易糊掉。所以说我们加点花雕酒或者是清水去把它稀释一下。正常我们炒肉丝的话，会先单把它划起来，然后再炒青椒，这样的话会比较麻烦。在家里面呢，我们今天一锅成菜，但是有什么点呢？就是它很容易粘哈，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把锅润好，给点少许的油，热锅凉油给它润一下。我们热的时候一定要烧到从3成到4成左右，把这锅呢完全热透起来。这个呢，这润锅的油呢，其实我是用个小碗或者铁碗给它装起来，这是可以接着用的哈，没有大家想的那么什么润了锅这个油就不能用了，这是不可能的哈。好，现在我们就下入这个肉丝啊。开始的时候你不要激动哈，没事哈，小火子慢慢去弄它哈，不要着急哈，不用怕它粘锅，只要你锅润好之后没问题的啊。下这个姜米，你小时候的姜米，还有这个蒜米，甜面酱，之前我们调的甜面酱。好，把这个酱香味给它燃香之后呢，我们切了青椒丝。好，现在我们给少许的盐，开始调味了哈。把这个白糖，再来点生抽，把将你的火开到最大，这个时候开到最大的火哈，稍微来少许的芡汁，这样呢可以让它更好的有这种汁水啊，这个汁水来泡饭呢非常不错的哈。出锅。虎皮辣椒呢，爱的人呢爱的要死，如果你不喜欢吃它，你也可以试一下，真的非常下饭。铁锅呢，你先不要去放盐，不要去放油，因为这个辣椒如果你放盐放油的话，它表面就会出水，所以说我们直接干煎。通常呢还有一种方式是什么？我们用油去炸，这样的话比较浪费油。在家里面我建议用干煎的方式。煎的时候呢，我们用个铲子啊，这样去按它啊，用中小火。今天我的火其实没有多大，非常小。如果这个油去炸的话，最多2分钟这个菜就能出来，但是煎的话的时间会久一点。辣椒的两面都煎到这种腐皮色了之后呢，我们把中间给它稍微掏空一下哈，给少许的油。好，下入这个姜米和这个蒜米，快速的去翻炒它。给少许的生抽、盐，一点陈醋就够了哈，只要这3个调料。这个醋呢不要炒太长时间哈，不然它会挥发掉的。在四川呢，一说到下饭菜的话，就必须少不了泡椒鸡杂。我们在处理鸡杂的时候，尤其是切到鸡胗的时候呢，这个白色的膜一定要给它切掉。如果你不切掉的话，它容易搅不动。好，这个白色的膜，你看一定要给它片下来，不然的话它搅不动。把这个鸡胗、鸡肝还有鸡心切成片之后呢，我们给它腌制一下。这时候要给少许的盐。这个呢，其实它是比较腥的，所以说一定要多加点的白胡椒粉。好，我们再给少许的花雕酒，一点的生抽，给它揉一下。好，揉匀之后呢，我们直接加入这个干的土豆淀粉。提前剁好这个泡椒，我们加个2勺在里面。好，这个鸡杂腌好之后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剩下的辅料有什么呢？第一呢，就是这个泡姜豆啊，泡的2斤条，在四川这边泡2斤条，我改成菱形块，还有一点这个野山椒，这个有的地方可能叫白辣椒哈。
剩下就是一些姜蒜片了。这个呢是鸡肠，我提前已经焯过水了，待会儿我们一起去炒它就好了。最后一个呢就是这个芹菜啊，鸡杂的话一样配芹菜最好吃的啊。锅烧热之后呢，我们给点油，把锅润一下啊，养成这种习惯啊。好，烧热的话先下鸡杂。这里是一个泡的2金条，然后野山椒、姜蒜片啊。我们下的这个泡豇豆啊，鸡肠。那么平时我没有加什么酒，它自然就有火。大家都说有时候炒菜有火是不是加酒了？没有加酒啊，只要你的锅温度够，它自然就会有火。给少许的生抽，一点的白糖啊。好，接下来下入这个芹菜，这个芹菜是四川这边本地的白芹菜，就它的纤维也比较少。勾少许的薄芡哈，香油。好，可以出锅了啊。我极力的给大家推荐一个下饭菜啊，肉汁老豆腐啊。放眼整个下半年，它是相当的炸裂啊。第一步呢，把这个豆腐啊给焯焯水。这个豆腐呢，它是一个淡水的老豆腐，不是那种嫩豆腐啊，像一些内酯豆腐啊那种比较嫩，这个烧不了的。这个老豆腐来烧。我们给这个豆腐焯水的目的啊，是把这个豆腐的豆腥味给它去除掉。我们给少许的盐，再来给点老抽，给它上点颜色哈。焯豆腐呢，我们多给它煮个1-2分钟，这样豆腐才能焯透。别水开了就马上倒出来，这个豆腐是煮不透的，豆腐里面很难煮透，要给它时间。这个水呢，给它泡起来，这样的话可以保持豆腐的温度。接下来我们倒点油，把锅润一下，我们待会儿要煸点五花肉。先下入我们这个五花肉，这个呢是五花肉粒啊，五花肉粒给它煸香，把油给它煸出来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把多的油给它挖出来，因为五花肉一煸它会出很多的油，炒这个菜要不了这么油的时候，我们就把这个油给舀出来。锅边给它花点酒，让这个肉去腥，小米椒、蒜瓣和一些姜片放进去。好，把这个姜葱煸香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给点什么呢？生抽，再给点老抽，倒少许的清水，打好水的豆腐呢倒到锅中。好，我们再给少许的白胡椒粉。好，我们盖上盖子，让它烧个5分钟。好，时间到啊！蒜苗头，这个叫蒜苗头，看清楚啊！接下来给少许的盐，给点糖，给它做个简单的调味。好，我们用铲子轻轻的这样给它搅拌均匀。中途如果你想再颜色再深一点的话，我们再加一点老抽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下入另外一部分，这个叫蒜苗叶，这是叶子啊，叶子最后下。好，这个菜就烧好了，可以出锅了。我给大家说一个菜啊，它既是饭又是菜，什么菜呢？卤肉饭。好，我们做这个卤肉饭的话，一定要炒个糖色，这样的话你的肉的颜色上出来才比较好看。首先炒这个糖色呢有2种方法，一种是油炒和水炒，我今天用油炒，它比较的快一些啊。这个呢炒一份糖呢，我们可以多放一点点，你放在那儿之后可以要冻起来，什么时候烧菜了就拿出来用哈，每次用就挖一点出来，没问题的，放个半个月都可以。冷藏好冰箱里面。不要慌哈，慢慢来，火可以开小一点点。随着温度升高，这个糖它会慢慢变色。现在这种香油色，像平时我们炒什么拔丝的时候，大概的话再过个几秒钟就可以了。像这个糖的话，我们就在锅里去炒，这样它才会焦化。如果你的糖直接加在锅里，它没焦化的话，它是上不上颜色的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慢慢它就会出泡泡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出泡泡之后呢，看没有？这样是大泡哈。这个泡泡变小之后呢，我们接着从锅边大泡泡哈，我们搅一下。好，从锅边。这个水呢，一定要加这种热水。热水的话，因为它和这个温度呢比较相近，这样它不会崩着你。如果你放凉水下去的话，它会冷热，它会有非常大的反差，就容易崩到你的手上，这些到处都是伤口。一定要注意加热水哈。同时加的水量呢，一定要大于这个糖浆啊。如果你的水比糖浆都还少，你倒下去的就成了一个糖饼一样，它会凝固在一起。所以说，我们的水至少要是1:1，煮个20-30秒，让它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接着炼了糖色之后呢，我们还要炼一个这个葱油。想要这个卤肉饭好吃的话，一定要加入葱油。这个油呢就是不限，就是你可以说菜籽油、大豆油或者花生油都可以啊。好，我们大概有个2-3层就直接下入这个葱。葱呢用的什么？葱呢用的是小干葱，就是这种小干葱，我给它切成片，开小火慢慢去这么炸它。你火不要太大，太大的话它就很容易把外表炸糊了，里面都还有水分。这个油呢，你炼一次的话是可以拿来拌菜啊，甚至有时候拌面都可以。预磨完了，装在一个瓶子里面，给它放在常温保存就好了。
好，我们看到这个泡泡啊，就是越来越少之后，它这个葱呢在微微发黄之后，这个时候你要小火了。好，接近于干的状态了。如果你炼得太过的话，你的油就会有浮味。过滤网把这个葱渣给它捞起来，这炸嫩点啊，没关系的，你别炸得太老，太老的话这个油很容易浮掉。要装起来，因为这个油温呢比较高，这个时候你不要放玻璃碗去弄啊，不注意的话待会儿就炸了。看炼过之后它也是很干净的。炼过的葱油倒点在锅里，五花肉呢，我把它分成了两种，一种是肥的，一种是瘦的。我们煸的时候，先把这个肥的煸来吐油之后，再下的瘦的。现在下入瘦的哈，如果你一开始就直接下锅去煸的话，你的瘦肉会煸得非常的柴，因为它的油就被煸出来了。给点这个花雕，给它下一下，这样去煸它，可以去一下这个肉的腥味啊。给几片姜片，这时候给少许的这个老抽，给这个肉上点颜色啊。好，再来点生抽，焯过水的这个叫干香菇啊，切成丝儿的干香菇，给它下进去。现在我们加入开水，这步呢，我们下入提前煮好的2个鸡蛋啊，来给少许的盐，好，给点胡椒粉，白胡椒粉啊，蚝油，这里呢是1小块的陈皮和2片香叶和2个八角放进去，这个不要太多啊，一小段葱。接着再把我们刚刚炸过的这个干葱碎啊放点在里面，增加它的香味。好，我们炒的糖色加点在这里面。好，我们盖上盖子啊，中小火焖个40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看一下啊，香料啊、八角啊、姜葱给它雕干净。给少许的水淀粉，不要太多啊，我们给它少许的扯点芡汁儿，可以让这个芡汁更加浓稠。待会儿我们蘸米饭蘸得更稳一些。少许葱油，这样的话它会更亮一些。好，可以出锅了啊！撒上几个熟的黑芝麻，学校门口呢都有一个菜叫鸡公煲，大家都非常喜欢吃。那么今天我们也来做一个，叫什么呢？叫阿伟的鸡公煲。这个鸡肉呢是我买的新鲜的鸡腿肉，比如说你可以用整只鸡或者半只都行啊，这种鸡腿肉都行。好，把锅烧热之后，我们倒少许的油，剁好的鸡腿肉直接下锅，给它煸炒一下，给它煎炒一下。沿着锅边下点花椒油，给它给点这个姜米、蒜米、干葱碎啊。我这个用的是1年的豆瓣酱，所以它颜色它会深那么一些啊。给点老抽，沿着锅边，这时候呢，我们下入一听的这个啤酒，顺便把这个勺子来给它洗一下啊，勺子冲洗干净。半块火锅料，2片的香叶和2个八角，1小块的桂皮，现磨的白胡椒粉来一点。我这个用的是鸡腿肉，所以说这个肉呢它熟的比较快一些。如果你家里面用土鸡呢，你的时间就要多熬一会儿，多煮一会儿。在锅里烧个5分钟之后呢，我们放到煲中，接着就放入我们的蔬菜，这个切碎的鲜香菇啊，这就是我片里面编辑的一些什么土豆啊、清水啊、胡萝卜还有这个宽粉啊，这样水分有点少，我们再加点少许的水。好，我们盖上盖子让它煮个5分钟。好，烧开以后呢，我们再调点味道，蚝油、生抽。白糖，最后呢，我们一定要调味。调味的时候一定要上一下这个汤汁，比如说你可以拿个小碗舀点汤汁出来。就你自己做菜的话，你的汤汁就一定要比你的菜咸。如果你汤汁喝起来都没有味道的话，你的菜它是没有味的。把这剩余的金针菇给它放进去，金针菇啊不要放那么早哈。泡面，盖上盖子，再让它煮个2分钟。好，时间到啊，给打开看一下哈。最后呢，加点香油，好，可以出锅了。
好，最后才来我尝一下味道哈，又到了开心的时候，就是上菜的时候。先吃一下这个鸡腿。我要吃几个泡面。我给大家讲哈，你可以把这个鸡公煲来学起来，甚至还改成你的名字，在学校门口摆上谁谁谁的鸡公煲，说不定你就实现了财富自由。但是我来吃的时候，你不要收我钱哈。我是阿伟，请关注我，你雕的吗？偶像。